欢迎收看本期的养生前沿，我是佳佳。在我们的身边呢，肯定有人有打呼噜的情况。我们总是认为打呼噜就是睡得香，其实这是不对的。如果你只是偶尔的打呼噜没什么太大问题，但是经常打呼噜就要注意了，可能是出现了这几个问题。第一个，睡姿问题。经常仰卧的人就会让舌根后坠，会导致气关狭窄，气流通过时就会有影响，就会出现打呼噜的情况。第二，鼻子和咽喉有疾病也会出现打呼噜的情况，所以大家可以去医院检查一下，以免耽误病情。第三，肥胖，身体过于肥胖，气道被挤压，会影响人体的呼吸系统，就会打呼噜。第四，不良生活习惯。在睡前喝酒以及吃一些安眠性的药物是有可能抑制呼吸的，就会出现打呼噜的情况。在这里要提示大家，如果只是短时期内偶尔出现打呼噜的现象对身体没有太大影响，但是要是出现了呼噜声此起彼伏，在中间出现了一段时间的，造成身体内脏功能失调，可能导致身体津液不能被吸收，就会形成痰湿，特别容易造成局部肥胖、脸色蜡黄等现象。通常还伴随着大便不成形、怕冷、免疫力低下、容易感染病毒和细菌等危险。实际上，我们每天碰碰脚就能起到补脾健脾的功效。碰脚的动作很简单，就是坐在瑜伽垫上，然后腿伸直，脚尖朝上，脚跟并拢，脚尖不停地相碰，坚持5分钟左右。我们都知道，脚是人体的第二个心脏，两脚相碰的地方正好是脾经、肝经、肾经，碰脚就相当于同时敲打3条经络。经常碰脚也能改善全身乏力、食欲不佳、腹胀、大便稀溏等症状，还可以补后天之本，增强体质，不仅能促进睡眠，改善全身气血循环，还能起到延年益寿的效果，预防多种慢性疾病，包括高血糖、高血压、肩周炎、腰肌劳损、失眠等。如果经常腰椎疼痛，可以这样拉筋。我们首先准备了一条瑜伽垫，双腿跪在瑜伽垫上，脚背贴在地上，然后两脚后跟往左右两侧拉开，再使臀部落下，坐在瑜伽垫上，再将身体慢慢的往后仰，先让头部贴在瑜伽垫上，然后背部再慢慢的躺下去。躺下去时面部朝天，背部紧贴在瑜伽垫上，保持60秒再起身，重复这样的动作。每天这样练习5分钟，可以改善我们的气血循环、新陈代谢等问题。在拉筋的过程中，如果感觉到筋被拉紧产生的疼痛时，便要停止，以免拉伤筋肌。一般来说，做的时间长了，脚筋的酸痛感也会。这种吃法顺序，餐后血糖会比较平稳。高血糖人群和中老年人群，柚子浑身都是宝，营养价值高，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有机酸以及钙、磷、镁、钠等人体必需的元素。柚子皮还是一味中药材，下面就和大家详细的介绍一下柚子果皮和果肉的不同功效。果肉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以及胰岛素等成分，具有降血糖、降血脂、减肥、美容等功效。经常食用对高血压、高血糖、血管硬化等疾病也能起到缓解作用。另外还可以降低血液粘稠度，减少血栓，因此对心脑血管疾病也有很大的防御作用。柚子皮风干后可以做药材，味辛甘苦，性温，有理气化痰、散寒燥湿等功效。柚子皮泡水喝，可以缓解胸闷、胃疼、咳嗽、气喘等症状。
夏天天气干燥，容易上火，大家平时可以喝点蜂蜜柚子茶，可以起到润肺清肠、健脾消食等，都是由于不健康的生活习惯引起的。现在越来越多的人都开始了解到高血脂的危害，一旦血脂粘稠，就很容易堵塞血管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养成保护血管、降低血管粘稠度的好习惯，减少心脑血管堵塞的可能性。中医认为，每天坚持按摩阴陵泉穴，有助于疏通血管、降血脂、预防血栓，还能排毒、预防便秘哦。下面我们一起来找一下阴陵泉穴的具体位置。阴陵泉穴位于人体小腿内侧，膝下胫骨内侧凹陷中，正好和足三里穴相对。找到之后，用拇指指腹按压在阴陵泉穴，其余4指按在小腿内侧，顺时针方向按揉2分钟，以局部有酸痛感为佳。除了按揉的方式以外，我们也可以手握空心拳来敲打阴陵泉穴，只要能刺激到穴位，都能起到相同的效果。一般情况下，敲打50下即可。特别是经常不爱运动的人，久坐不动的上班族，长时间坐着会导致身体的血液流通不畅，血液循环减慢，血液中的斑块就容易附着在血管壁上。一个人可以不吃饭，但是不能没有水。身体里的水分不仅影响新陈代谢，使皮肤失去光泽，对老年人来说还会对心脑血管健康不利。而科学的饮水不仅能使身体保持健康的状态，还可以帮助我们预防一些健康问题。早起空腹1杯水，早晨起来空腹喝1杯水，对健康大有益处。虽然夜晚没有白天那样大的活动量，但是也会导致部分水分流失，并且夜间血液流动缓慢，血液容易粘稠，血液粘稠对人体的血脂、血压、胆固醇的高低都是有影响的。所以早上起来喝1杯水可以改善预防这些问题。睡前1杯水，由于夜间的新陈代谢、呼吸、出汗、排尿都会流失大量的水分，这样也就容易出现凌晨身体缺水的情况，血浆浓缩，血小板凝聚增强，这对本身有心脑血管健康的人来说是极其危险的。而在睡前喝1杯水，提前补充夜间可能流失的水分，避免夜间身体出现。老中医认为，50岁就是人生的一道分水岭，50岁前必须锻炼，50岁后不锻炼，多保养。生活中学会偷2种懒，可能你将给你长寿。起床懒。晨起是心脑血管疾病的高发期，早起时人体的血液较为粘稠，对于中老年人来说，起床太快很容易会出现头晕、头痛，甚至会引发心脑血管疾病。因此，高危人群要注意起床避免太快，起床的时候稍微慢一些，最好能在床上坐几分钟，然后再起来活动。吃饭懒。随着物质水平的提高，人的生活水平也越来越好，在吃的方面选择性也越来越多。但是大鱼大肉对于中老年人的健康来说却不是什么好事，营养丰富，脂肪含量高，会增加中老年人患上三高的风险。所以建议大家平时吃饭的时候，只要吃到7分饱就可以了，多增加些粗粮、粗纤维等食物的摄入量。高脂肪、高热量、高蛋白的食物都让人爱不释手。也正是因为这些食物，导致越来越多的人出现了脂肪肝的问题。不过我们平时的生活中，就有些食物是脂肪肝的天敌。那下面我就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。玉米。玉米可以帮助降低血清胆固醇，玉米中含有丰富的钙、锌、卵磷脂、维生素 E 等这些元素，可以帮助治疗、防御脂肪肝。海带。海带中含有丰富的牛磺酸，可以帮助降胆固醇，而且海带中还含有非常丰富的食物纤维褐藻酸，具有抑制胆固醇吸收的功效。洋葱。洋葱有很大的杀菌功效，因为洋葱当中含有硫氨基酸等物质，这些物质对于降低血脂和预防血栓的形成有非常大的作用。以上的3种食物对于预防脂肪肝和治疗脂肪肝都有一定的帮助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希望每一期视频都能带给大家一次健康的体验。所有的时代摆在眼前的，好像总是摸不透的脂肪，粗不够的腿。这个夏天我们要告别长裤，秀出美腿。那下面我就教大家3个动作，燃烧腿部脂肪，轻轻松松塑美腿。后踢腿，自然站立，左脚向后伸直，身体重心放在右腿上，左腿向前踢时，右手臂也要向膝盖方向靠拢。一上一下，一左一右，专减大腿和手臂脂肪。左右腿分别进行2组，每组15次，做完换另一条腿。
扭胯。自然站立，踮起脚尖，双手叉腰，轮流踮起左右脚，身体和胯部随着左右脚而扭动，这样可以促进下肢的血液流动，赶走小腿脂肪堆积，预防水肿。动作每天重复3组，每组的数量为10个。3. 高抬腿，这时候我们需要一个瑜伽垫，俯卧跪在瑜伽垫上，大腿与地面垂直，双手撑在垫子上，再高抬左腿到能承受的最高点，再换右腿，这样可以减少腿部的脂肪堆积。动作每侧重复2组，每组10次，动作轻松简单。要想瘦还是要管住嘴，迈开腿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减肥还是要靠适量的运动，再搭配健康营养的饮食。感谢大家收看本期的养生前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